我们在急性期的时候呢，就是这种降尿酸治疗是不可取的，因为它会加重你这种关节局部的症状。而且你看，为啥你来的时候这个食指关节啊，非常典型的一个痛风的表现，它局部的一个红肿热痛功能障碍。但是你为啥尿酸查的不高嘞？就是有一部分人在急性期，他尿酸是不一定高的，但是你呢，是因为吃了这两种降尿酸的药。它可能会让你的尿酸本身就呈现出来不高的一个假象，知道吧？在急性期疼痛，你刚刚问到这个问题，痛风它是有无症状的高尿酸血症，就是你的尿酸可能长期都是高的，不一定会诱发痛风。那么诱发痛风之后呢，它就叫什么？叫痛风性关节炎这一期，在这一期呢就按急性期处理，然后急性期过了之后是缓解期，在缓解期之后我们才开始用这个降尿酸的治疗。但是无论现在是哪一期的话，我们这个生活方式上，就我刚跟你说的多喝水、勤排尿，适当的就从生活方式上干预，就是低嘌呤饮食，这个肯定是要做到的。就像你喝酒，这个是要戒酒的，还有包括一些碳酸饮料、果糖含量高的这种饮料，还有这个火锅浓汤，这些都是不建议的。所以咱们你这个急性期发作之后，你去药店买点药乱吃，这种不规范的治疗，你下一次这种反复的发作，不规范的治疗就会让局部的关节变形。明白不？变形了那就不好弄了，所以你先把这个收起来，现在不吃啊。